我跟你讲啊，叫他搬出去，然后收回陈坤明，再拿回吴超林，就是你黄冈李忠贤，又贱又勇冠。
大鸟叫做牛夫龙，兄弟叫做李良国。兄弟还要化油输液，当然爱恁兄弟到达伊的身上。然后恁就无经过查某人的阴阳门啊！哦，是正是，龙门出的神妖，哪里好？我一旦怪爱国，不以他官监副之地。别玩，又叫好官出地，我要修炼兄弟的功名。好官出地之后，又有需要，我们会陪伴你生活的。多谢我哥拿你做不言语，这个